姥姥，你这桃子怎么色子呀？你把它摘下来干嘛？你这傻孩子，这是柿子，姥姥给它做熟了才可以吃啊。我才不信呢，这树上都没熟，你还能把它弄熟了？臭小子，姥姥给你上一课，让你看看柿子是怎么变红的。小孩子，把柿子提来。姥姥，这放了什么草啊？好难闻啊！这是驱虫的，你不知道吧？姥姥，你这煮柿子吃吗？还不得捞起来呀？你小子瞎操什么心呐？帮姥姥找个逃生呢。姥姥，找这麻烦能行吗？瞧好了，等上两天就知道了。小外甥，快来，柿子拿好了。红了呗，甜不甜呀？甜呀，姥姥没骗你吧？嗯啊，这好甜呐，好吃吧？好吃，姥姥你真厉害。